金雕和秃鹫作为两大空中顶级猎食者，他们如果因为食物发生争斗，谁更胜一筹呢？我们接着往下看，一只金雕正在每餐捕食到的猎物，殊不知却被秃鹫盯上。秃鹫属于大型肉食性鸟类，主要以腐肉为生，常在开阔而较裸露的山地和平原上空翱翔。由于秃鹫视力极佳，即使它们飞行在500米的高空，也仍然能够看清地面上的一举一动。所以金雕每餐肉食的举动显然勾起它的诱惑。只见秃鹫从高空俯冲而下，由于翅膀宽大有力，从而显得非常恐怖和壮观。秃鹫从高空袭来，对于金雕来说，自然不愿意其他猎食者进入自己的领地，而且它也提前观察到了秃鹫。金雕作为空中猛禽之一，体长约76至102厘米，翼展 2.3 米，体重2至7000克。反观秃鹫，体长98至120厘米，翼展250至310厘米，雌性体重7.5至14公斤，从各方面来看都要胜金雕一筹。这也难怪秃鹫敢从空中偷袭金雕。不过金雕也不是吃素的，面对前来抢食的秃鹫，金雕也提前做好了应战准备。待秃鹫飞抵到金雕前面，两者就展开了一阵厮杀。不过战况有点出人意料，战斗没多久，金雕就处于防守状态，甚至被秃鹫欺负得惨不忍睹，最后只能将自己的猎物拱手让给了秃鹫。纵然金雕心中有千万个不满，但是在弱肉强食的规律下，他也无可奈何。将金雕打败后，这只秃鹫开始了他的美餐。看完秃鹫抢食金雕猎物的精彩场面，想必你已经对秃鹫这种动物有了初步了解。而看完接下来金雕抢夺秃鹫猎物的画面，你一定会对这两种动物有新的认识。一群秃鹫正在美餐，而一只金雕却妄想从秃鹫那里抢夺一些食物。虽然金雕战斗力足够强悍，但是如果能直接从秃鹫那里分得一杯羹，那也就不用再折腾着去捕猎。瞅准目标后，金雕俯冲而下，不过看到那么多饥肠辘辘的秃鹫都在抢夺食物，金雕改变了主意，为了安全起见，他没有冲进秃鹫群中抢夺猎物，反而是在附近观察秃鹫们进食，最终还捡起了周边的碎肉果腹，这与他霸气俯冲而下捕食山羊的情形大相径庭。对于秃鹫来说，虽然论体格和战斗力，他们比金雕更具有优势，不过由于他们捕食腐肉以及经常抢夺猎物的特点，使得他们的名声在我们心中不太好，甚至有人把他们称之为死神，因为他们待在哪里，哪里就有生物死去。好了，喜欢这个视频的朋友，不要忘了点赞、关注、加评论，我们下期再见。